观众各种音效吓人。嗯，什么声音？哎呦，什么东西啊？What the fuck？ 哎呦，门先关起来。我靠腰啊！看你们丢那个啊，我以为是这个游戏里面的 ，what the fuck？ 那边给我丢那个，我想说什么东西啊？我直接一个傻眼呢！我什么大怪物要来是不是？哎，捣乱我！人家刚才旁边那个人一定觉得我神经病哦。嗯，谁来 diss？ 我靠腰，观众他妈的放了音效在考，我就在下面有怪，哎呀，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洞里面有怪哦！哦哟，观众不要放那奇怪音响，你啊，也错节嘞！